按那个开始键，一开始录的时候，阿海就开始紧张。不按那个键的话就没问题，就没那么紧张，奇怪的很。远远地见你在夕阳那端，带着一朵西花颜色，晚风将你的长发飘散，半夜举托红的面庞，我仿佛是一夜疲惫的归房，摇摇晃晃滑向你高涨的北望，苍穹有几起的呼唤在回响，静静雨后是否仍无恙，来吧让我们携手同行，追逐夕阳的步履，走向阴间轻轻小溪，那儿有一座小小蜗居，等待着我们踏着夕阳归去，踏着夕阳归去，踏着夕阳归去。这边好一点。